我咚一下，那真大声了。啊，你好，调钢琴。这是什么牌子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买了很久了吗？这个琴？当时买的是个二手琴。哦，买的二手琴是吧？对对。哇，这都好久没调过音了。是吗？就最近才买的琴吗？不是去年。哦。你这套工具应该蛮沉的吧？几十斤。对，你自己也是音乐老师吧？没有没有，我是这调音师。调音的工具就这么点，其他的都是维修工具。要帮忙你就喊我啊。哎，不用帮忙。我靠，这就好了。哎，这怎么调啊？调一根断一根。这一根也会断。现在就是要把琴弦重新去定做。你定到之后再给我来装，是不是这个意思吧？对。啊。大概需要一来一回需要1个星期时间。哦。啊。1个星期是吧？对。调到那个标准值的那个位置，它就断了。这几根琴弦是不管怎么调它都会断的，它达不到那个拉力值，除非不调到这个音准，不调到这个标准音准啊，调到比标准音准还要低一点的音准，它就不会断。然后往标准音上面去调的话，它承受不住。其他的音是调完了。是这样的，它这里还有2根是没断的，但我想试一下，再把它拉力往上提一点点，如果它断了的话，那就断了，不断的话那就不会断了。我刚刚调到这里，我没敢调了，没敢调。这一个波形你只做10条，不是，这音准要到位嘛。像这种情况啊，这2个音呢，现在就是这几个音没有是吧？对，这2个音它是2根琴弦都断掉了啊，然后这一个音呢，它断了1根。
但是它断了一根，这一根没断就有点蹊跷，就是我也没敢继续调，我试一下，我试一下啊。还是断了，它不行，还好试了一下，要不然的话等新的琴弦定了之后再断，那就又要定了。这一根我试一下。哎，这一根还好，这一根还好。